佢咪系2005年港姐亚军陆思韵，佢同冠军叶翠翠当选之后，成日俾人话中意黐富豪。不过叶翠翠已经结婚生仔，至于陆思韵呢，佢身边嘅唔再系老细级男友，而系魔术师高正安啊！呢日咧仲一齐买牙刷翻屋企，感情好稳定啦。4年前咧，同大马未婚夫解除婚约之后，陆思韵要翻出嚟做舞台剧赚钱，就系因为咁俾佢遇到 Mr. Right。37岁嘅高正安除咗系舞台剧演员，仲系魔术师，经常穿梭粤港澳演出。2014年咧，佢就同陆思韵因为做舞台剧《千奇百怪》挞着。当时咧，俾人影到佢哋喺西贡撑台脚，陆思韵咧仲系好避忌，公开话自己咧中意成熟男，对嫩男冇兴趣。但原来咧，佢同高正安已经低调拍拖3年。呢日咧，佢哋拍拖喺赤柱开餐之后，一起去商场超市买嘢。入到超市咧，陆思韵就急急脚去揀牙刷。饭数多多的高正安似乎好忙，系咁不停讲电话。虽然系咁，但两个好有默契噶。只要陆思韵瞄一瞄男友，高正安就会放低电话，乖乖地去俾钱。之后高正安就一支箭行去等 lift， 但发觉停车场喺另一边，两个就一起行去攞车翻屋企了。